我们所在的这个星球叫地球，跟你们的星球拥有同样的名字，同样的外观，这不仅仅是巧合。没人想听一个发生在熟悉的地方而且似曾相识的故事，所幸过了今天，这个星球将会被彻底改变。在彻底改变世界的同时，也让我和他永远在一起。